接纳英国自由，甚至无简单之处，两国和平也认定保持你的民主民平安。听好聪明，伊甲我爹爹，先人要一路过，先人要过伊这里啊，后生更表写出两国和平万岁。天子虽有一片的理由，可是是我不得再想。既然天子是已经担在恁的手下，为着国民、百姓的安全，我袂当牺牲。好，我愿意以人性当先行先达标。天理的不灵，下，就是会不会过啊？
我要问外丁孙，你的转世。